我老婆没化什么妆也好美。嗯，老公，今天的妆是淡妆还是浓妆？我老婆没化什么妆也好美。嗯，你今天化这么浓干嘛？浓，这叫浓，对对，红唇就是浓，其他东西都没有一个红唇浓，浓爆了，浓妆艳抹。老公，今天的妆是淡妆还是浓妆？对喽，对喽。我老婆没化什么妆也好美。这有穿裤子吗？你不懂，这个叫做裤子失中风。什么蛙哥？裤子失中风，你懂吗？你去哪里走的啦？怎了？今天参加出门。怎么了吗？来来来。怎么了？你这有穿裤子吗？你不懂，这个叫做裤子失中风。什么蛙哥？裤子失中风，你懂吗？你去哪里走的啦？你这是怎样？你是四中啊，内裤就四中。你不是等一下你要这样出门啊？对啊，来四中一起来四中啊！裤子穿起来，四中了。我不管你，我就是要穿这样出门。好啊，走。我跟你说，你要相信我，你不要不让我练习，那我怎么成长？那你处理锻炼，我需要左脚。没有，锻炼耍长了可以。对你要相信你查囝，伊有考着驾照啊？没啦，没啦。我开出去一下，走开，走开。对，窗户摇下来，然后，喂喂。我需要左脚。真的是。没有，你还没耍好了，可以。你在旁边指导我，我可以的。他是飞的还是脑袋糊的？我可以的，你叫他们走开。真的是，没有，你还没耍好了，可以。你在旁边指导我，我可以的。飞的还是脑袋糊的？我可以的，你叫他们走开。